非常高兴荣幸能够与您大家见面。那今天呢，在这个台上也希望大家把所有的好歌来呈现给大家，希望大家都可以过个愉快的晚间。那下来的这首歌曲呢，也是一首广东曲子，送给大家呢首《饿了传说》。二郎神，谢谢大家。Thank you.
谢你们大家可爱可爱的掌声。觉得你们真的是 点歌都不会手软的，为什么你们点的歌都是要我半条命的歌？什么大海，我真的唱完就要跳了，跟你讲。好，来，接下来